小热死了，哎呀，死了！你听我说，你这不是死，你没闭眼吗？你还在喘气儿吧？啊，这咋是死呢？你这是在等，等死，等活。等大部队来，大部队来了，他们就有药。 你的伤就会好，伤好了，你等的东西可多了。等翻手，等花开，等革命胜利，再等个大姑娘，把她给娶了，啊！没有骗我。这个傻小子，老子啥时候骗过你啊？还说没骗我。 我明明办，分手我不办，别搞得明明不是我杀的，非说是我杀的，不骗你了，只要你活着，我再也不骗你了，啊！那叔，啊，你流了好多血呀，没事，没事。 可还是让你，让你流了这么多的血。你说，我这第一步咋走的这么难呢？你走出去，走出去了，你抱住了大桥，就抱住了天底下所有受苦的人。啊，是吗？ 那我的第一步走的咋样？厉害吗？你走出了天底下最厉害的一步。那你会？我会，我要告诉全军团，我要告诉毛主席，我要去毛主席跟前儿，我对他说，我们正式一击。 是天底下最厉害的人。好，那你是不是骗我的？你到底认不认识毛主席啊？我再也不骗你了，叔。啊，我咋这么冷啊？小子，小子。 你不能闭眼，听见没？狗仔仔，你千万不能闭眼。咱们不能在这儿等了，咱们去找大部队。你还没被我瞒到了，啊？叔，赔不了了。我死了以后，你多做梦，我得忘了。 丸子，赔给你，这个上次一样。那哪能算？那哪能算？停住！ 叔，把我放下来。你闭嘴！这儿，这儿，叔。这儿，叔。我要把他送给毛主席吗？ 我是见不着他了。不，你见得到，你见得到。那可以请他见见我吗？要不然，我把我的样子。
我的后面，这样他就可以见到我了，行吗？你把你自己画在照片背后，我把你带去见他。 你把你的名字写在后面，毛主席一样认得。这金字咋写呀？正呢。 睡好了，叔，睡好了，哥了，我好累啊，那你就睡一会儿吧，睡一会儿，那我就睡会儿。 馒头来了。
别走！这是哪儿啊？放心，这是自己的地方。咱们这是到哪里了？这是古令。知不知道大部队到哪里了？这就是红一军团的总部。不是。我是说，党中央毛主席所在的大部队。你问这干嘛呀？我要去见毛主席。那我就不知道喽。哎，同志！同志！知道毛主席在哪？真的，真的。你怎么知道的？我儿子李富生，红三军团的，偷回过赤水河的时候，他们一个警卫连都借给了中央纵队，专门把钉子扎碉堡。他们在哪儿，中央领导就在哪儿。你为什么要告诉我？我想知道他是不是还活着。前些天我跟中央纵队擦了边，碰见领导了。领导跟我说他受了一段时间的伤，让他就地养伤，他死活不干，又冲到前头去把钉子去了。领导就批准我呀，说我可以到前面的石鼓镇找他去。毛主席在石鼓镇，领导为啥要批准你去找他呢？我过不了赤水河了，我这条瘸腿化脓了，连石鼓镇都去不了了。放心吧，我要是找到他，我就告诉他你在这儿。要是他伤得重，不行了，不，只要他活着，你能不能找点肉，找点面，做了，给他吃？离开苏区的那天呢，刚好他过生日，一碗肉汤面没吃完就出发了。刚出来的时候，他跟我在一支部队上，隔三差五就跟我提那碗面，说有好几块肉没来得及吃。放心吧，我是炊事员。怎么了？行了，你们走吧，别管我了。老同志，您一个人行吗？没问题的，放心吧。好，您自己小心。谢谢。我们走吧。再见。再见。谢谢。知不知道毛主席在哪里？快走！哎，知道毛主席在哪里？哎，快点！哎，知不知道毛主席在哪里？不知道，不知道。哎，知不知道毛主席在哪里？我知道，
在哪里？在板桥镇，昨天晚上走的，中央领导都走了，我还帮忙辎重了。板桥镇离这儿有多远？100多里。100多里。哎，你这是要去哪里啊？集合，要打仗了。大家都知道，中央领导已经全部去了板桥镇，准备从板桥镇到太平坝二次渡过赤水河。红一军团和红三军团已经赶往自己的渡河地点，现在中央领导身边只有一个干部团。刚才接到通知，川军两个团正在朝我们这里包围，妄图打下这里。如果我们被拿掉，中央的处境将十分危险。我们倒没有必要和这两个川军团血拼，我们的任务是拔掉敌人占领的四座碉堡，保证从侧翼过来的红三军团派来的增援部队迅速通过，追上中央，保证中央领导顺利渡过赤水河，击退川军那两个团。同志们，有信心没有？有。李福生，到。你出列。我不出。跟你说800遍了，你的伤还有救，老乡给我拍胸脯保证过，他们一定会把你治好的，留下来。连长，我的命是命，你们的命也是命啊。有伤就要养伤，伤好了再去送命。这次我们去送命，下次你再去，把他给我拉出来。跟我们一起走，同志们，准备出发。妈，你是谁？啊，我是336团贺金宝，啊不，贺坚的哥哥贺老憨。来找李福生的，他爹让我来看看他还活着没有。我爹他在哪里啊？他在古宁等着你，他的一条腿没了。啊，你告诉我爹，我不去看他了，让他好好养伤吧。连长，能不能晚一会儿出发？为什么？我想找个地方给他煮碗肉汤面，他爹交代过的，我答应了他。好，有五座战士去老乡家里买点面条还有肉。要炸的碉堡你这儿有多远？40多里。拿去，这边拿个东西。吃吧。
小伙子，好好养伤，我替你去炸碉堡。那怎么行？你赶紧给我开门。小伙子，招待上有张照片，你要活下去，替我把它送给毛主席。毛主席就在前面，就在板桥镇，你为什么不自己去送啊？有个笨蛋，一直想见毛主席。 想让毛主席夸他一声，但是，他没这个福气了。牺牲前，在照片背后画了个自己，还写了名字，要把照片送给毛主席，说是自己见不到毛主席了，想让毛主席见见他。我答应了。你别跟我说这些，我问你，你为什么自己不去送啊？ 他死了，见不到毛主席了。我不想毛主席有危险，我不想毛主席也见不到他。不管怎么着，我想让他们见上一面。就凭你，你能让毛主席没有危险，你能让他们俩见面？我也不知道，先把这一步走出去再说。不瞒你说。 我想自己把照片送给毛主席，真的很想。可是我实在走不动，只能走这第一步，这第二步、第三步，得靠你帮忙。不过也好，我想通了，你帮我往前走是送，我帮你去炸碉堡也是送。炸碉堡。 你知道炸碉堡是怎么回事吗？你知道那会死多少人吗？我们一个加强连120多号人，现在只剩下70多号人，全都是这么死的。你路都走不动了，你告诉我你怎么去帮我炸碉堡？你怎么去送死？140里路走不动，40里路我还走得动。 最后鼓鼓劲儿，还能撑到碉堡跟前儿。好，我让你看看，我身上全是伤，手也伤了。你别听我们连长瞎说，我心里清楚的很，我根本就活不了，治不好了。 我照顾过两个人，这两个人，我都想替他们去死，可结果是他们都死了，我还活着。我现在替你去死，你可要好好活着，得让我的命值回一条命。听你们连长的，好好养伤，伤养好了再去死。 别忘了照片，赶紧把它揣好。
我马上就走出我自己的第一步，你得帮我记着点。然后呢，我去告诉所有的人，说是一定有多厉害。说的对不对？对，对，对就好。等革命胜利了，帮我带句话给他，就说我也稀罕他。好，如果我还活着，我就带话给他。醒来就到处乱窜，我们是五军团的，
你去哪儿了？我是中央纵队给养人力，我们在赤水河的时候就掉队了，跟其他掉队的战友在一起碰到了敌人，再后来我好像被炸弹炸晕了，我不知道其他掉队的战友怎么样了。你还有本事吗？给养连是走在最前面的部队，走在最前面的部队都掉队了，你还没本事吗？我是一直都在拉战友的后腿。我们倒是没拖战友的后腿，不过我们也掉队了。那我能帮什么忙吗？连长，连长，不行了，白骨子的增援来了，我们还是往村子里面撤，缓一缓吧。好，好跟着，别再掉队了。同志们，撤！连长，连长，我学过护理，我可以帮你包扎。要包也不是现在，等撤到村子里再说。撤，撤。二宝子，你他娘的吃东西的德行怎么跟个猪一样啊？我现在要是不吃，那死了岂不是饿死鬼？我才不要当饿死鬼！我说你这同志，扎个绷带怎么这么半天呀？好了，快好了。我怎么觉得好像哪儿不对啊？啊！为什么我觉得他们是在笑我？不知道啊。你这绷带扎的没问题吗？没问题啊。连长，连长，狄正奎上来了。笑个秋，老子们被包围了，你很高兴吗？同志们，突围了，突围了！有些人可能下辈子才能看见了，让我再好好看看你们。连长，他可能走不了了。你是这连里最娘们的人，你还敢说老子娘们？走，老子们继续革命！革命！革命！通知点！连长，他们都不告诉你，我告诉你，你的绷带扎得跟个娘们似的。知道要你管闲事儿，走。
整整一个连的兵，就剩你们几个兔崽子了。三个人一组，分散突围，机会大一些。这个女同志，你跟我一组。我叫大兰。走。